這一期呢，我會給大家4個改变命運走向的方式。那這些方法有一些是我從金融和投資行業前輩的經歷裡面直接學到的，那還有一些呢是我從跟他們接觸過後反思的過程中總結出來的。這些方法幫助我從10多年前一個非常普通的學純藝術的中國留學生，到現在在美國的私人股权市场里面做項目的合伙人。大家好，我是 Joy， 這個頻道的主講人，在這裡跟大家挖掘過很多深度的財經內容和思維方式，也跟很多一線的投資和金融行業的專家進行過對談。在了解過他們的故事之後我越来越发现一件事是真的，就是運氣這個東西是可以被創造出來的。不過有一些思維方式是解鎖這個好運氣改變命運走向的基礎。比如說第一個就是去結交比自己更聰明的人。我就親耳聽見一個已經非常資深的行業前輩跟我說過，說當我進入到一個屋子裡面的時候呢，我會假設所有人知道的東西都比我多。我這裡說的所謂的這個聰明不是說只有智商這一個部分，因為智商它高並不代表這個人所有的能力都很強。我說的這個能力呢，可以說是比如說學習能力，或者是說邏輯分析能力、自律能力、社交能力、情緒管理能力、語言表達能力、團隊管理能力、執行力、自省力，甚至於是对於某一種學科的理解能力。那這些都可以那重點在於你需要在某一個領域找到一個領路人，那這個人呢，他可以經常能夠給你一些啟發性，甚至說是不斷的去挑戰你，去推動你，去探索你自己還未知的那麼一個部分。那這個過程說起來好像挺輕鬆的，但是其實做起來還是相當有壓力的不過這個呢是一種好的壓力，是我們希望給自己的這種壓力。我就記得我之前去過一個邀請制的活動裡面，那現場大概是100多個人，絕大部分當年剛刚開始工作的時候，我可能剛剛學會爬，就是我是裡面唯一一個東亞女性，而且我這個本來個子就不高，我才1.6米，有那種吉娃娃掉到了100個杜賓犬的那種堆裡的感覺。要說我心裡毫無壓力，那絕對是假的。但是整個過程中就光聽他們討論那些他們都在做些什麼樣的項目某一些領域現在都是一些什麼樣的市場規模呀，然後趨勢是什麼樣的呀，就根據他們的一些經驗，那他們都有什麼樣的一些猜測和判斷，這些都是非常難得到的一手消息。光聽他們去討論这些東西我就覺得已經很有啟發性了。而且轉念一想，我們此時此刻就是在同一個場合裡面，但是我可以比他們多活30多年，所以突然這一下子心態就好起來了。那美國歷史上可以說是最傳奇的一個籃球教練 John Wooden 他說過這麼一句話他說 Whatever you do in life, surround yourself with smart people who will argue with you。当然我相信他这意思肯定不是說天天跟人吵架嘛，更多的就是说我们经常要把自己置身于这种能够产生思维碰撞的环境里面，而且在这个过程中永远要假设自己很可能是错的，我们需要尽最大的努力去降低自己的这个防御机制我知道这又是一个說起來很簡單做起來很難的一件事，因為畢竟我們都是人嘛，我們在接收到一些跟我們自己現有認知相悖的一些反饋的時候，肯定會出現那種對方是不是在攻擊我或者批評我，就這麼一種反應。這個呢就非常考驗我們的一種鈍感力。那渡邊淳一不就寫了本書嘛，叫鈍感力，我相信很多朋友應該是已經聽說過或者已經讀過這本書他強調呢其實就是我們對於外界刺激的這種承受能力，萬事別往心裡去嘛。尤其是在接觸在某一個方面比我們強很多的人的時候，我們必須要承認我們自己可能對於某一件事情的看法是有問題的，甚至可以說是完全錯誤的。 Good bit of the Munger fortune came from liquidating things we originally purchased because we were wrong. Of course you have to learn to change your mind when you're wrong. 而且众所周知，很多名人他也經常承認自己錯了，就連 Elon Musk 這種智力超群的人都能說出 You don't always improve, but you can aspire to improve. You can aspire to be less wrong. 那咱普通人還怎麼好意思預設自己一定是對的呢？第二個呢，就是永遠想着我們能夠給對方提供什麼。愛因斯坦說過這麼一句話嘛，他說 Only a life lived for others is a life worthwhile。這件事說起來好像就挺反人性的，為什麼會有人總想着能夠給對方點什麼，而不是說先想着自己能得到點什麼呢？ Part of our subconscious. I help you, you help me. It's just the way the world is. That's life. But in this world where everything's become a transaction, we go to the supermarkets, we no longer meet a person, we swipe our food, we swipe for what we want delivered to us, we swipe for love.
we've forgotten that it's not all about the transaction. 我的一位行业前辈几年前就跟我说，你做事情之前一定要想着怎么样能够 give first。当时我就不太知道怎么去描述背后的这个逻辑，不过行为能够改变思维这件事绝对是真理。现在我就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背后的逻辑到底是怎么样的。那这种所謂 give first 的思维方式呢，就是把人和人的这个关系从一种交易的模式里面拉出来，到了一个价值创造的模式里面。那你做事的动机和角度就从一个 scarcity mindset 转变成了一个 abundant mindset。这两个模式的区别那是相当大的，因为呢，就是如果说我们把人和人之间的关系放在一种交易模式里的话呢，那么我们就肯定会去想，计算一些得失，去计算这个短期之内双方能够给对方提供的东西是不是对等的。这种思路相当的内耗哈，因为很多的时候你在一件事情上付出的这个精力和努力是没有办法去量化的，那就注定了这笔账永远是算不平的。你总是会觉得，我哪儿多了点儿，或者哪儿缺了点儿，就很难受。但是如果我们轉換到一個價值創造的模式裡面的話呢，它計算的就不是說這個雙方是否對等的這麼一個問題上，它的出發點是在於我們各自能夠去貢獻當下我們所能貢獻的東西，然後從長遠的角度上來看，去創造一個共贏的狀態。這種模式裡面，短期的雙方的得失就不在考量因素裡面了，就你不會去考慮你和對方所做出的這個貢獻對不對等，你考慮的更多的這個重點是在於最終這段關係能不能創造一個更高的價值。那這樣的話，大家就不會非常在意那種雞毛蒜皮的小事，然後出現內耗，反而會有源源不斷的動力去想，我怎麼樣把這個整體價值做大？因為這個情況下，默認未來能夠產生的價值其實是上不封頂的嘛。這麼說呢，可能有點抽象，我給大家舉一個比較現實的小例子哈。大概在今年年初的時候哈，我在一個活動上面碰見了一個稅務所的合夥人，那這家稅務所的在全球的規模的排名能排進前10。那在我跟他簡短的聊了一下天之後呢，介紹了一下我的背景，然後他就跟我說，有時間我請你吃午飯，你告訴我有什麼能幫到你的。我當時以為他就是隨便說說，然後後來我們兩個還真就發短信確認了這個午飯的事兒。然後我們倆在見面之前哈，他找了很多關於我的信息。那這午飯我們吃了能有差不多1個多小時，前面45分鐘基本上都是在討論一些興趣愛好。那這些跟工作其實都毫無相關嘛。最後我也問了他，就你為什麼想幫我呢？他說就是因為我查了一下你的背景，發現你是一個挺有意思的人，就僅此而已。7個月之後，一個經常跟我分享行業經驗的好朋友，有一天他突然就跟我說，他說我需要一點資源。我一下子就想起這合夥人了。於是呢，我就把這倆人介紹到一塊兒了。這個大概也就是1個禮拜之前的事兒吧。我其實完全都沒有期待我簽這線能有什麼回報嘛。我只是覺得，雙方可能都有需要彼此的地方，有需要對方的一些信息。於是我們仨就坐下來吃了頓午飯。這頓飯基本上我就沒怎麼說話，我就一直在捧着我那碗酸奶在聽他們兩個討論。但是我不得不說，就這1個多小時的午飯吃的就像我在上了一堂公開課一樣，就這堂公開課就絕對是一堂大師課，因為很多的信息在其他地方根本不可能找到。比如說像某著名 IT 的上市企業在公開財報之前都會做哪些財務上的一些操作之類的事兒吧。這整個事兒如果說最開始這個稅務所的合夥人沒有抱着一個 give first 的心態去接觸我，或者說我的這位朋友沒有以一個 give first 的心態去經常跟我去分享一些他的行業經驗，或者是說我沒有一個 give first 的心態去把他們兩個就湊在一起，他們雙方就得不到他們需要的資源和信息，我也沒有辦法得到我之前從來沒有聽說過的一些行業資訊，讓我自己在篩選項目的時候又多了一關注點。也就是說，這個 give first 的心態在我們3個人身上都創造了不同的價值。那這個時間長了以後，從心態上來講哈，這個也成為了一種正循環。然後你給別人提供價值也成了一個非常享受的事情嘛。當然哈，這個也是我給大家舉的其中一個非常非常小的一個簡單的例子而已。給予這個行為在短期來看感覺有點傻，就你給出這些東西，你不一定瞬間能得到回報，但是哈，就你給予的次數夠多，時間夠長，我相信一定會有人注意到的。咱們如果說從內容創作者的角度上來說哈，就每一個內容創作者都會有一段時期就會陷入到那種流量焦慮。這個流量焦慮就是非常非常典型
型的 scarcity mindset， 我也非常毫不避讳的说，我今年就掉进去了。又巧了，我是那种典型的外冷内热的一个人，就我的这个情绪感知可能就已经到200%了，我能表达出来的大概也就是50%。所以今年在多方压力之下，我就直接憋出一内伤，光发烧就莫名其妙的发烧了3回。我把我自己从流量焦虑这状态里面拉出来的方式，就是把自己的这个注意力转移到，我能够通过自己的人脉和精力填补中文财经领域的哪些缺口，打破哪些信息壁垒，那不再停留在讨论书本概念这层面上哈，而是说挖掘实实在在的这个认知体系。那短期这些确定性对我来说其實就不那麼重要了，我自己也很明顯的就感受到自己的這個自信心啊、創造力啊、想象力和工作效率都又回到了比較好的一個狀態。第三個呢，就找到一個超越你個人利益的使命。一個非常簡單的原因哈，就是說如果你做的事情只服務於你自己的話，那當這個目標你實現了以後呢，你就會突然覺得自己的生命好像莫名其妙失去了一個奔頭，失去了一個意義。但如果說你想要完成那個使命是遠遠高於你自己的話呢，是關於比如說他人，是關於社會，是關於世界的，那你做的這件事情就脫離了你當下自己的這個需求。那你在做這件事情的時候就不太會計較這個短期的得失嘛，那你就會更願意從長遠的角度上去思考，去怎麼樣完成自己的這個使命的一些方法。人一般都會有內在追求和外在追求，那這就是為什麼經常我們會看到很多一些名人啊會去做一些慈善啊，做一些捐款。首先我承認這裡面有非常大的避稅的原因，但是呢，我們從另外一個角度上來看，那這個稅務系統的建立方式也是在鼓勵這些有資金實力的人去為社會做出一些貢獻。那整個過程滿足了自己內心的一種使命感，避着稅，然後又能夠給他人或者社會或者世界做出一些正面的影響。再想一想，就是這些公開場合我們現在能找到的學習資料，擱在20年前那是不敢想象的。現在我們有很多的時候就開玩笑嘛，就是說 YouTube 都已經不是 YouTube 了，那應該叫做 YouTube University。這也是因為有很多有專業背景或者說思想的人願意把這些知識分享出來，去給這個世界做出一些改變。那我採訪過的很多的一些專家他們其實也都有自己寫書嘛，做一些講座啊，分享他們的知識什麼的，那也是他們回饋社會的一種方式。甚至於說包括做一些收購或者投資這種事情，那之前我在我的影片裡面也提到過，現在美國有很多的這個小企業其實是不知道怎麼出手的嘛，那可能因為企業主已經到了一個退休的年齡就幹不動了，但是呢企業又做的還可以，所以他不想直接關門，就關了很可惜嘛。那這個時候如果有人能夠收購這家企業，又能夠考慮到企業主對於自己一手創辦的這個企業的這種感情，還有一些財務上啊、稅務上的需求的話，那企業主當然願意跟這種收購方合作嘛。這其實也是去幫助了這個企業主實現自己人生的一些計劃。另外呢，還保護了這些企業員工就不需要去經歷這種失業，然後重新找工作這麼一個痛苦的過程。這角度上看，其實它就不是一個單純的資產掠奪嘛，那其實是實實在在的從資金層面和情感層面幫助到了他人。我就曾經問過幾個行業前輩我就問他們說，你們在跟人合作或者說結交的時候，你們最看重的是什麼？幾乎所有人給我的回答都能總結成一個詞，就是 integrity。那這個詞拆開來看的話，integrity 是 accountability、honesty、consistency 和 morality 的一個總和。我還讓 ChatGPT 給我定義了一下什麼是 integrity， 我也推薦大家自己去 GPT 一下。很多時候對於這些非常有成就的人來說，錢其實並不是一個什麼稀有的東西嘛。那錢本來它就是一種工具，一種流動在社會不同角落的一種公共資源。那真正有成就的人，那他們會知道，就有 integrity 這件事情要比有錢重要的多得多。把錢放在 integrity 前面的話，短期內從經濟的角度上來看，可能你會成為一個贏家。但是把 integrity 放在錢的前面的話，那從長期的角度上來看，你肯定是不會輸。你說有沒有那種資產掠奪的情況發生？那當然是有的，遍地都是。不管是我自己的經歷，還是我身邊很多行業前輩的經歷裡面，其實都有那種趁你病要你命的情況。但是我發現到最後那些活得最通透、最心安的人，都是能夠很好的去平衡內在追求和外在追求的人。那他們做的很多的事情的初始的動力，一定是去完成一個脫離自己短期需求的這樣一個目標。那第四個呢，就是忘記你所學的東西。我知道這件事說起來特奇怪，大家看我的頻道也好啊，或者是說看其他人的這個頻道也好，目的其實都是為了學到更多的東西，去改變自己的思維方式嘛，讓你忘記所學的東西，這是一什麼意思呢？ Every lesson has an expiration date. And the greatest barrier to learning the things we need for the future
is often our past. There are no right answers. There are only right now answers. 经常，比如说你去问一些做收购的人，他们经常会提到的就是说，我们比较擅长的一些企业营业額的範圍，比如說是1500萬到5000萬之間。那這個裡面不光是一個資金的問題哈，更多的是年營收在500萬、5000萬、1個億，這3種公司的運作模式是非常非常不一樣的。那如果說一個公司哈想從年營業額在5000萬增長到1個億的話，但是他這用的這個思維模式和經驗還是從500萬到5000萬營業額的這個經驗和思維模式的話，那就注定這家公司想要達到1個億的營業額是相當困難的。或者咱就拿這個學英語當個例子哈，就如果說我們想要自己的英語水平達到，比如說在專業領域可以進行溝通的這麼一個水平，那麼像我們上學的時候那種死記硬背的學習方式，肯定是不可能讓我們非常順利的融入這種專業領域的對話的。死記硬背這個事兒是特機械性的嘛，但是專業領域的對話很多時候是需要一種靈活性的。那想要獲得這種靈活性的話呢，就我們需要經常的去跟專業人士進行溝通，去聽他們的這個對話方式，然後還有做事方式。這樣的話肯定就會順利很多。雖然說在我們之前那些死記硬背英語單詞的時期也沒有浪費，只是說它這個方式不再適應我們想要達到的這個新的高度了而已。不過這裡面其實有一個比較危險的點，就是隨着你知道的東西越來越多，很可能呢你會出現很嚴重的一種自我懷疑，因為很多時候你成長的速度很快，但是你摒棄過去經驗給我們帶來的這種思維方式或者行為模式的速度，大概率是不如你知識積累速度快的。那我們就會經常卡在一個，我學了這麼多東西，我知道了這麼多東西，但是為什麼我現在所處的這個狀況還是不盡如人意呢？是不是我自己能力有問題呢？是不是我有點太高估我自己了？那人在這個狀態時間長了以後呢，其實很容易陷進去嘛。那對於自己整體的這個個人價值也都容易產生巨大的懷疑。包括現在我在跟大家錄這些影片的同時，我腦子裡面其實也一直有一個聲音，就是說，你又不是長得最好看的，你又不是在行業裡面經驗最多的，你甚至上學的時候學的都不是什麼經濟啊、金融相關的一些東西，你有什麼資格在這兒錄這期影片給大家看呢？而且說實話，也不光是我自己，我非常喜歡的 Diary of a CEO 的創辦人 Steven Bartlett， 他已經是非常成功了吧？可是呢，他也有同樣的不安全感。When you're a podcaster, because you didn't get any official qualifications, and then people started listening, and then they think that you know what you're doing, or So I think I can temper that as a podcaster. 說實話，我知道他有這種不安全感的時候，我心裡還稍微好受了一點，因為原來我不是一個人，原來這麼成功的人也有這種問題。那你說這個腦子裡的聲音它是不是事實呢？很多時候它確實是一個事實，但是呢，我覺得它是一個相對的事實。我確實長得不是最好看的，我確實不是什麼行業裡面經驗最多的，我身材也沒有多好。你說我一個1.6米的人，我就身材好，我能好到哪兒去？我只不過是在我這個行業裡面為數不多的幾個，也不介意什麼 social judgment 可以露臉出來分享我所知所想的人。我很喜歡那個行為專家，就是 Chase Hughes， 他說了一比喻，我覺得這是拯救自我懷疑的一劑良藥。那在這兒呢，我也分享給大家。他說，每個人其實都有不安全感，但是人和人之間的區別哈，就在於有一些人認為這種不安全感它是一個 fiction， 有一些認為呢是 non-fiction。就像我們開車的時候，就我們在聽電子書，比如說，那電子書裡邊描述一個，比如說像世界末日的這麼一個場景，那這個世界末日的場景可能就讓我們會有一種不安全感。有些人聽見了，就會覺得，這東西馬上就要發生了，然後就會很緊張，開始冒冷汗啊，感覺自己深陷其中，馬上地球就要毀滅了。但是呢，另外一些人知道，這東西就只是我們行駛路上聽到的一些故事而已。我們確實也是會因為這種故事產生一些相應的情緒，但是我們也會非常清楚的知道，這僅僅就是一個故事，車還是要照樣開，路還是要繼續走下去。霍金說過一句話哈 ，The greatest enemy of knowledge is not ignorance, it is the illusion of knowledge。這也是在提醒我們自己要注意哈，自己潛意識裡面已經存在的一些思維模式對我們現在或者未來生活的一些負面的影響。榮格不就說了一句很經典的話嗎？他說 Until you make the unconscious conscious, it will direct your life and you will call it fate。 所以 make the unconscious conscious 這句話也被放在我手機屏幕上面哈，用來時刻提醒自己。如果你喜歡這些內容的話呢，歡迎訂閱一下我的頻道哈。如果你喜歡我多分享這種思維方式的話題的話，想知道平時我都讀一些什麼書啊，看一些什麼樣的資訊，或者是說呢，就你針對我這一期的內容有什麼樣的想法和問題，也歡迎留言告訴我，我都會看的。大家每一條的留言我都會看，也會盡量回答各位的留言。那我們就下期見，拜拜。